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同学聚会，不知道哪个大聪明把地点定在了海上。班长在群里激动地通知同学们，陆大土豪愿意为这次聚会提供他的私人游艇。死对头陆阳适时地发了几张游艇照片，群里炸锅了。我感觉不对劲，点开照片，这特么不是我的游艇吗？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被拉进高中同学的微信群，一进去就看到班长在发消息：同学们，陆大土豪愿意为这次聚会提供他的私人游艇，一旦激起千层浪，群里立马开始消息轰炸。行啊，陆阳，什么时候买的游艇？毫无人性，我喜欢。哇哦，开始期待这次的同学聚会了。我要站在甲板上自拍发朋友圈。陆总，把你的游艇照片发几张，让大家先饱眼福呗。随后，陆阳迅速发了几张照片，好像是一早就准备好了似的。照片拍得很全面，驾驶舱、甲板、露天望台、客厅、卧室、厨房、卫生间，应有尽有。群里又是一阵艳羡之声。我随手划着，并没有兴趣点开那些照片，却觉得有种宿命般的巧合。陆阳居然跟我一样，也买了艘游艇，而且看起来还蛮像的。上学那阵，我俩就是班里的第一和第二。这次我考第一，下次他考第一。我去省里参加竞赛，他得知后也马上报名。我参加运动会拿了名次，他也必须在另一个项目上获奖。就连我毕业后才敢去表白的女孩，陆阳也要来抢，而且还真特么的被他抢走了。陆阳说道：最后一张了，大家想看的话，下周的聚会就不要缺席。其实我跟高中同学几乎都断了联系，他们说的这个聚会，我无意参加。正要关掉手机，一张游艇外部的照片发了过来，船身上印着大大的字样 HY， 十分显眼。我微微皱眉，把照片点开后放大，再放大，再三确认自己真的没有看错。妈的，这不是我的游艇吗？游艇内部设计就不说了，有可能是巧合，但这个 HY 是我和我女朋友的名字缩写，而且这个字体是我女朋友亲手设计的，全世界独一无二。几天前，朋友找我借游艇，说他爸战友的儿子想借个游艇办聚会，他就找上了我。我那个游艇自从买了后，也就用了2、3次，所以我没多问，大方地借出去了。没想到，原来是借到陆阳那去了。正回忆着，陆阳突然在群里艾特我：老同学，进了群怎么不说话？这么多年不跟大家联络，这次聚会再不来就说不过去了吧？我的头像就是我照片，他认出了我不奇怪。我还没来得及说什么，聊天界面又跳动起来。宋恒，不是早都出国了吗？你还不知道啊？听说人都回来半年多了，都说衣锦还乡，有的人不声不响的回来，莫不是国外混不下去了，又不是出了国就风光无限。多少人在国外端盘子赚小费，辛苦着呢。我留意了下，说话的都是当年跟陆阳关系好的几个人。我微微一笑，回了几个字：去，我一定去。聚会那天天气很好，适合出海。出发前，我给老黎打了个电话，老黎有游艇驾照，之前每次出海就是他负责驾驶，这回我朋友借给游艇，顺便把老黎也推荐给他了。宋总，我在游艇上呢。知道了，一会儿我也会去。你看到我的话别吱声。我抵达码头的时候，一眼就看见满身 logo 全是名牌的陆阳，戴着墨镜，积极招呼同学们上船。我不紧不慢走过去，陆阳食指
微微压下墨镜，上下将我打量了番，嘴角扯出一个笑。多年不见，没怎么变啊。我也笑，不比陆总，功成名就，贵气逼人。班长站在甲板上大喊：“宋恒也来了，这下人齐了。”上去之前，我忍不住又看了眼游艇侧面。陆阳注意到我的动作，语气中带着一丝嗤笑：“想拍照，一会儿有的是机会。”我哑然失笑，没接他的话。游艇中层有足够容纳20人的客厅，这次主要都是住在本市的同学来聚会，所以空间绰绰有余。10几个人正坐在沙发上聊天，我默默走到一个角落，没有参与。我看见胡小曼坐在正中间，背脊挺直，五官秀美。自从我俩分手后，她选择了陆阳，这应该是这么多年我们第一次再见。陆阳从我身后走过去，搂住了她，对着众人说道：“同学们都来了，咱们就出发吧。”众人欢呼一声，游艇渐渐驶离码头。陆阳，你的游艇出海是不是要报备？那必须的，这大游艇真带劲，什么时候买的？也没多久，这得多少钱呀？陆阳和胡小曼对视一眼，陆阳伸出3根手指头，300万。陆阳轻轻摇头，卧槽，3000万。陆阳笑了，在场众人啧舌，纷纷感叹，知道陆阳有钱，但没想到这家伙竟然如此有钱。陆阳只是笑而不语，默默接受大家的赞叹和羡慕。这个逼属实是让他装到了，我都不敢吹这种牛。这游艇其实总共花费总共不到2000万。我看向他怀里同样笑得开心、毫无表演痕迹的女人，默默叹息。曾经单纯不谙世事的女孩，现在居然也变得如此世俗。有人迫不及待拿出手机开始拍照，边拍边说道：“这还是我第一次坐私人游艇，没想到里面这么大。小曼，真羡慕你，你恐怕都坐腻了吧？”胡小曼抿嘴一笑：“哪有那么夸张？今天是老同学聚会，大家都别拘束。我和陆阳给大家准备了吃的喝的，大家自便。”胡小曼边说边从酒柜里拿出红酒和酒杯，自如的样子好像她真的是游艇的主人。可能私人豪华游艇的体验实在是太过于新奇，接下来大家的话题还是离不开这个。男同学则追问陆阳游艇日常如何维护保养，陆阳都一一应答。我小口小口嘬着红酒，静静地听，暗叹陆阳说的虽然不十分准确，但还真大差不差。这家伙看来为了装逼是下了功夫了。有个女同学好奇地问陆阳：“小曼，我来的时候看到游艇外头写着 HNY， 究竟是什么意思呀？”我看向他2人，也很好奇陆阳会怎么解释。陆阳丝毫不见慌乱，淡定一笑，扬声道：“诸位，这不是显而易见的吗？显而易见，就是我和小曼的名字首字母呀。”我怔住了，胡杨，这特么也行？有人问，那怎么不是胡和陆，或者曼和杨 ？H 和 Y 寓意好啊。婚约、海洋、欢迎、回忆。陆阳一口气说了一堆词儿，听得我直呼好家伙，我跟我女朋友当初都没想到这么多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眼中的嘲讽之意太明显。陆阳的目光掠过我身上时，眼睛一眯，道：“大家别说我了，宋恒好不容易来了，怎么都不关注关注。”10几双眼睛顿时齐刷刷向我看来。宋恒来了就别躲着不说话，难道是被陆总这大游艇震慑住了？说话的是陈大雷，这家伙从前就是陆阳身边的狗腿子，如今看来依旧没变。此刻他眼中带着戏谑，一副要看好戏的样子。我忽然想到
早几年我刚创业起步时，一时资金周转不过来，去银行做房产抵押的时候，遇到过陈大雷。当时他假装诧异，实则讥讽的夸张模样，我现在还印象深刻。哎呦喂，宋恒你怎么搞的？连房子都要抵押了？我今天出门没带太多钱，这200是我帮你的，毕竟大家都是老同学嘛。那会我还年轻气盛，面子抹不开，当场就黑了脸，把钱甩给了他。我放下酒杯笑道：看你说的，我人都来了，为什么要躲？况且这游艇就这么点儿大，我躲哪儿去啊？我看到陆阳的眉毛一挑，陈大雷没想到我对他们羡慕不已的豪华游艇很不屑，看了眼陆阳，又对我道：呵，真酸啊。随即好几个人跟着他附和：就是装什么呀，自己指不定车子房子都没有，他房子前些年就给银行抵押了，早都没了，啧，可怜可怜。这些不加掩饰的嘲讽让陆阳心情大好，他端着酒杯，以一种胜利者的姿态面向我：宋恒，多年不见，你嘴硬的毛病还是没改啊。我不甘示弱，彼此，多年不见，陆总还是个爱充门面的人啊。这下不止陆阳，连胡小曼也皱起了眉头。陈大雷忍不住嚷嚷起来：什么充门面？你有游艇吗？你就搁这阴阳怪气的。我有啊。我直接打断他的话。陈大雷神情一顿，狐疑地看着我。我举起手机，把照片对他面前。那是刚买了游艇后，女朋友帮我拍的一张和游艇的合影。看着陈大雷眼珠子快瞪出来的样子，我忍住笑意，再次强调：游艇我也有，而且跟陆总的这个差不多。这下不止他，在场所有人都惊住了。陆阳脸色变化最精彩，怀疑、尴尬、恼怒。陆阳大学毕业后，靠着家里的支持，进军医美行业，开了个店，听说做得还挺风生水起。医美这行业暴利，估计他这几年赚了不少。从小骄傲到大的他，怎么能容忍别人抢走他的风头呢？更何况这个人还是他上学时的死对头。空气安静了几秒，然后有个跟胡小曼关系不错的女同学喊：PS 谁不会呀？我还能把自己 P 到宇宙飞船上去呢。陈大雷做出恍然大悟的样子，忙道：对，肯定是 P 的，不然你怎么就这一张照片就猜到他们会这么说？我笑笑，收起手机，没再说话。真相嘛，到最后揭开的时候才最有意思。看我没再解释，一群人显然是认同照片就是我 PS 了。有人吐槽我太丢人了，陆阳的游艇把某些人刺激得不轻啊。陆阳的另一个狗腿子赵兴冷笑一声：我记得宋恒高考志愿填的是计算机专业，难道后来转去修吹牛专业了？众人爆发出一阵哄笑。我坐在沙发上，一手托腮，丝毫没有因为他的嘲讽而生气，反倒认真地点点头。大学没有学吹牛，但是现在在努力学习怎么对着投资人画饼。一个女同学转头问胡小曼：她上学那会儿没这么油嘴滑舌吧？陆阳此时的脸色恢复了正常。胡小曼抿嘴笑道：宋恒可真幽默，一来就跟大家开玩笑。陆阳翻了个白眼：宋恒，今天这儿都是老同学，都知根知底的，你怎么就非要装腔作势呢？当年我跟陆阳在各方面都能一较高下，唯独有一点我比不过他。我家穷，陆阳家有钱，高考完他就全国到处旅游去了，而我奔波在工地上打工挣学费。我家条件不好，这点班里所有人都知道。我微微一笑，回他：没有啊，我很真诚的。他一脸无语，索性摊开双手大声道：行，那宋老板给大家伙说说做什么生意，
你的投资人给你投了多少钱？准备什么时候去内斯达克敲钟啊？我一本正经回答他，互联网相关，投了多少钱，看你问哪一轮了。至于敲钟，顺利的话，下个月吧。噗！有人忍不住把酒喷了出来。陆阳冷笑连连，显然我说的话他一个字都不相信，但他还是顺着我的话往下说。是吗？那真要恭喜你了，到时候宋老板可一定要广而告之，我们一定多买些你的股票。我还没来得及开口，陈大雷嚷嚷道：得了吧，就他还做生意，最多当个程序员，你们看他浑身上下，再看看人家陆阳，谁是老板一目了然。我低头看了看自己今天穿的，虽然没有任何明显的 logo， 但是比起陆阳那招摇的一身，我这有品位多了好吧。这时又有一个人插话，但是我好像听说宋恒真的在创业，人前2年还在硅谷待着呢，不过现在回来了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失败了。我有些诧异地看了他一眼，我的确刚从硅谷回来，我还以为这里没人知道呢，但是我的表情在众人看来，好像被戳破了真相一般的意外。陆阳佯作惋惜地叹了口气，在座的都是老同学，大家是知道我的，谁有难处我要是知道了，那肯定能帮就帮。宋恒，如果你跟我开口，我给你的项目投资个100-200万，也不是没有可能啊。此话一出，众人纷纷应和。陆总慷慨，谁不知道？就是宋恒，我看你也别死鸭子嘴硬了，不如今天就跟陆总讲讲你的项目，说不定陆总大发慈悲，帮帮你呢。我默默听着他们你一言我一语的，但笑不语。赵兴忽然想到了什么，特别兴奋地说道：年前咱母校新图书馆落成，陆总捐了50万购买图书和设备，都上当地头条了。这么大的事，当然知道了，到底是陆大公子，这大手笔谁能比得上？陆阳在彩虹屁中笑得合不拢嘴，但还是摆手做谦虚状，表示50万而已，没什么的。胡小曼柔柔道：我公婆也是咱们校友，他们常常教育我和陆阳，做人不能忘本，母校培养了我们，我们有了能力，自然就要回馈母校。小曼说得对，我爸妈就是这个态度。陆阳拉住胡小曼的手，又道：哎，宋恒，我记得你当年就特别爱在图书馆泡着，你要是有时间就回学校看看呗。新图书馆比原来那个气派多了，而且你上大学的学费还是母校资助的，可不能毕业了就再也不回去看看呢。我笑着点点头，假装没听懂他后面的意有所指，不就是讽刺我不能回馈母校任何东西吗？不过他前面说的倒是没错，我曾经的确特别爱在图书馆里看书，新图书馆比旧的要大得多，每一层楼都有鲜明的主题，涉及了自然、人文、科学、艺术、教育，甚至还有个 VR 体验馆，极具科技感。我之所以这么清楚，那是因为这栋图书馆就是我捐的。我在设计阶段还提出了不少有用的建议呢。当然了，这些事陆阳他们是不知道的，毕竟我是匿名捐赠，而且因为当时在国外一直没有回来过。高考结束那年，我爸给人家打工出了意外，我辛苦攒的大学学费都送进了医院。学校知晓我家的情况后，以奖励的名义给我家送来了1万块，这份恩情我一直铭记着。做人当然不能忘本。我不接话之后，众人的注意力慢慢就不在我身上了。女同学们围着胡小曼羡慕地说着保养之道，问她是不是结婚之后什么都不操心，只要安心花钱就好了。陆阳插嘴：你们可别以为我家小曼只会当阔太太，
他去年在我们圈子里发起了一个公益项目，做得有声有色的，听说连市长都过问过。市长哎，小曼，你太厉害了。是啊，说不定回头市长还要见你呢。胡小曼抿嘴笑，八字还没一撇呢。不过如果这个项目能得到市长的关注的话，相信我这个公益事业会越做越大，帮助到更多的人。此时此刻的陆阳和胡小曼，在昔日同学们眼中，妥妥的人生赢家。我始终淡笑，偶尔在陆阳隐隐得意的目光投射过来时，跟他举起酒杯，遥遥示意。又聊了一阵，有人提议去甲板上看看。此时游艇已经开出了很远，海面平静，一望无际，令人心旷神怡。大家嬉笑着开始拍照发朋友圈。陆总，你这游艇上肯定有钓竿吧？我还没海钓过呢，今天一定要试试。不知道谁忽然提议，众人一听都来了兴趣。好啊，钓条大鱼上来，当咱们的晚餐。陆总，快给大家找下渔具吧！几个人兴奋地催促。陆阳眼神闪躲起来，那一瞬间我明白了，他不知道这游艇上的渔具在哪里。陆阳到底是脸皮厚，脸上闪过一丝尴尬之后，他带着微微的歉意说道：不好意思了诸位，因为我从来不钓鱼的，来之前考虑不周，没有为大家准备，下次一定提前准备。刚刚还催促的几个人失望之情一下子溢于言表，又不好当着陆阳这个主人的面说什么，只是打哈哈表示没关系。本来倚靠在一边的我轻咳了一声，假装惊奇道：陆总是不是贵人多忘事？这游艇上有钓具啊？陆阳闻言一愣，一时之间不知该作何反应。赵兴看着陆阳的样子，不悦地反问我：你这人可真逗，这游艇是你的呀？陈大雷也接话：就是，有没有人家陆总自己还不知道吗？我没理会他，径直走向甲板尾部，蹲下打开暗格，在众人惊诧的目光中，把钓竿、饵料箱、支架等等工具一一取出来。原本嘈杂的现场慢慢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不说话，转身看着我，只有我的动作发出轻微的响声。赵兴离我最近，满脸错愕，张大的嘴巴能塞进去一颗鸡蛋。我把所有东西都找出来之后，对着陆阳喊：陆总，你的渔具都在这里了。陆阳此时此刻脸上的表情简直称得上是精彩纷呈，疑惑、尴尬、紧张、窘迫，各种情绪交织。刚刚还滔滔不绝、谈笑风生的陆阳，现在好像被人掐住了脖子，整张脸红得发紫。陈大雷不可置信地指着我：你了半天，也没蹦出个屁来。胡小曼在起初的震惊过后，最先反应过来，他嘴角扯出一丝笑容，拍了一把陆阳的肩膀，道：哎呀，老公你不知道，上次是我让人把渔具放上来的，没告诉你，我自己又忘了这回事，都怪我。陆阳借着这个台阶忙点头。这样啊，我说呢，怎么突然又有了？我拍拍手上的灰，夸赞道：陆总说自己不钓鱼，但我看这些东西可都很专业啊。陆阳虽然不明白我为什么能一下子就找到渔具，但是现在看向我的眼神蕴含着极大的怒意，毕竟我差点让他下不来台。他没理我。胡小曼笑道：之前有个朋友来玩留下的，我们的确是不太懂。好了，咱们不说这个了。说罢，他赶紧去招呼刚刚起哄要钓鱼的几个同学了。众人散开以后，陆阳才走近我，低声恨恨道：不管怎么样，宋恒，你必须承认，你输得很彻底。我诧异地看他，女人。他看向和同学们优雅交谈的胡小曼，金钱
他指了指手腕上的名表和游艇。地位，他抬起下巴看了眼热闹的众人。我都有，你呢？我低下头。陆阳以为我是羞愧了，呵呵笑起来。他拍着我的肩膀道：咱们俩起点就不一样，有些东西就是命，知道吗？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我低着头，极力忍住我眼中的笑意，不让他看到。旁边忽然爆发出一阵欢呼声，原来有人真的钓上来一条大鱼，在甲板上玩了许久，众人尽了兴，也实在是受不了灼热的阳光。我们又回到了客厅，班长感慨道：没想到一转眼都这么多年了，同学们都成家了，咱班还有好几个孩子都有了的。几个女生又表示，只有陆阳和胡小曼这一对完成了爱情长跑，让人最是羡慕。胡小曼忽然道：咱们班别人的婚礼我都参加过，唯独宋恒，你应该也结婚了吧？你太太是大家认识的人吗？这个问题让我有些迟疑了。我在心中默默想着，我女朋友你们应该都认识，但是她可不一定认识你们。其实我还没结婚。陈大雷夸张地叫起来：看吧，我说对了，她背着一身债，谁会嫁给他呀？我斜眼瞅他，想反驳，却又忍下了。涉及到英英，我不想说太多，给他们落下任何画饼。事实是，在我人生最失意痛苦的时候，我遇到了同样遭遇挫折的英英。我们像两只受伤的野兽，互相温暖，互相陪伴。我鼓励他重建信心，他陪着我东山再起。我们订婚的时候，我仍旧一无所有。电视上正播放着一则新闻，我眼前一亮，认真地看了起来。一个女同学指着电视：快看，是奥运冠军许英英，这是去年的比赛啊，我看过，特别飒。那有什么？人家为国争光，也给咱们是争光，值得。去年回国市长亲自到机场接机，太有面儿了。陈大雷痴痴地说着，她真的是我的女神，也不知道她有男朋友了没有。赵兴推了她一把：人家早就订婚了，你就死心吧。听到这话，我勾起唇角。胡小曼的手机又响了起来，她低头看了下，继而高兴道：老公，是周校长。周校长是学校的老校长了，德高望重，深受师生们爱戴。陈大雷嘴快，当即说道：陆总给学校捐了50万，咱老校长这是亲自道谢来了吧？陆阳表情隐隐透着自得，示意胡小曼接听。没想到电话刚通，那边第一句话出乎所有人意料：小曼，今天是你们班同学聚会吗？我好像在你朋友圈里看到宋恒了，他是不是也在？老校长的情绪显然比较激动，语气听起来十分迫切。陆阳笑着，嘴角才咧到一半，就尴尬地僵住了。胡小曼意外极了，她根本没料到校长打来电话，不是找她，也不是找陆阳，竟然是找我。她呆呆地拿着手机，还在争冲间。老校长又催促起来：小曼，能听到我说话吗？啊，我在。周校长，宋恒，他的确也在呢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好了，我就先不打扰你们的聚会了。然后电话就被挂掉了。安静，空气里又是诡异的安静。我只好率先出声，打破僵局。校长估计找我有事，没联系到我。众人狐疑，却不知从何问起。陆阳也只是板着脸。我按开手机，想看看校长是不是给我发了消息，没想到旁边的班长眼尖，突然大声道：宋恒也是许英英的粉丝啊，连屏保都是他。这时好几个人都凑了过来，一看果然如此，而且照片里不止许英英，还有我在旁边单手搂着她肩膀。陈大雷耻笑我：又是 PS 吧，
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我还没来得及否认，我的手机铃声响了起来。真巧，是英英。我按下了接听，声音不由得温柔起来。英英，训练结束了。电话那边的人像只小猫在撒娇。哎呀，好想快点结束呀！封闭训练2个月，我想回家吃你做的饭了。想到英英此刻肯定正撅着嘴，我笑出了声。再坚持几天，回来了，天天做你爱吃的。可能我表现的实在是太明显了，周围的同学都猜出了我在跟谁打电话。有人挤眉弄眼的。陈大雷忽然一把抢走我手机。宋恒，怎么不直接视频，让我们看看你女朋友是谁呀？我皱起眉，耐着性子道：手机给我。陈大雷却根本不听我的，直接对着手机说了起来：你是宋恒的女朋友吗？我们都是他高中同学，想看看你，可以吧？这下我是真的生气了，站起身想把手机抢回来。嘿，你女朋友真害羞，一句话都不说就把电话挂掉了。陈大雷拿着手机大笑，下一秒，一个视频电话打了过来。陈大雷止住了笑，看到英英打来的视频电话，我反而不着急了。从始至终，我只在意她的态度。既然她愿意，那我也不会觉得这有什么。她从来都是个有主意的姑娘。陈大雷看看周围，一脸要揭开秘密的兴奋表情。他先用手机给电视投了个屏，然后才按下了接听键。这下，所有人都能在电视里清楚地看到视频里的人。英英大方地打着招呼：你们好，我就是宋恒的女朋友许英英。刚刚还大喊大叫的陈大雷，此刻好像突然被人按下了停止键。他保持着举着手机的动作，目瞪口呆。英英又道：其实准确来说是未婚妻，而且我们马上就要结婚了。英英竖起了戴着戒指的手掌，陈大雷另一只手里还拿着一瓶没打开的饮料。听到这话后，饮料哐当一声掉在了地上，也惊醒了发呆的众人。啊啊啊！有个女同学猛地尖叫起来，连我都被吓了一跳。是许英英啊，真的是许英英啊！游艇内瞬间有些骚乱，一群人都往陈大雷身边去凑，争前恐后的跟视频里的人打招呼。许英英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你的比赛我每场都看，冠军，冠军，我们全家都是你的粉丝。英英，你可以给我签名吗？可以跟你合影吗？同学聚会瞬间变成追星现场，连我都没有预料到，而且我被激动的人群给挤了出来，和最外围的陆阳夫妇站在了一起。胡小曼眼中还是满满的不确定与震惊，她迟疑着问我：许英英，她和你？我点点头，给她一个肯定的答复：对，她是我的未婚妻。陆阳蹙眉，嘴巴紧紧抿着，始终沉着脸，一言不发。几分钟后，我听到英英的声音：下次有机会再跟大家聊，我得去训练了，再见。电话那头的英英挂断了电话，游艇上的众人齐齐发出了一声意犹未尽的叹息。陈大雷小心翼翼地捧着我的手机：宋恒，宋哥，你手机。他此时对我的态度和刚刚相比，简直就是180度大转弯，前后巨大的反差令我莞尔。我接过他双手奉上的手机，轻笑：这下相信了。陈大雷点头如捣蒜：信，我信。哥，你什么时候带我去和偶像见个面？你放心，我保证不做什么，最多合个影。这时，周围的同学也都涌了过来，纷纷激动地表示想和英英见面。5分钟前，人群的中心还是陆阳，现在忽然就成了我。我听到陆阳冷哼了一声，用不大不小的音调说道：没想到啊，
当年的大才子，现在居然吃起了软饭。听到这话，我收起笑容，看向他，正色道：“陆阳，注意你的措辞。”陆阳抬起下巴，看向我的眼神更加不屑和轻蔑。怎么，我说错了吗？我说呢？打街来这游艇上，就一副不可一世、不甘认输的模样。原来是有了靠山，还是个女人。刚刚还对我态度有所改善的众人，听到陆阳骂我吃软饭，表情都变得古怪起来。赵兴开始添油加醋：“你自己看你刚刚打电话的样子，活脱脱一只哈巴狗。老婆牛逼算什么？有本事像人家陆老板一样啊！不行了吧？”看着陆阳一身浮夸的装扮，我撇撇嘴，让我像他开什么国际玩笑？我刚要退出手机投屏的时候，校长的消息就一条接着一条发过来了，所有人都在电视上看得清清楚楚。宋恒呢？回国怎么不说一声？你给学校捐的图书馆，什么时候回来看一看？你这孩子做好事不留名，非要匿名捐赠，这次无论如何，我都得代表学校跟你当面致谢。我听到陈大雷嗷的一嗓子，活像只哈士奇啊！有人发出了土拨鼠尖叫，踢里哐啷的，有人把酒杯碰倒了，游艇内又嘈杂起来了。卧槽！卧槽！看到没？你们看到了没？那个人是校长吧？他说：“谁捐的图书馆？”宋恒。宋恒给学校捐了什么？图书馆。宋恒和图书馆是什么关系？捐赠。所有人像看外星人一样的看着我。陆阳不知道这是第几次因为我而变了脸色，眼中阴沉沉的。胡小曼凝眉，似乎也陷入了沉思。赵兴在陆阳耳边说了几句，陆阳脸色缓和了几分，他突兀地开始给我鼓掌。我不解地看向他，还是奥运冠军的家底丰厚呢，软饭吃得很高明，这种功劳都敢领。原来是这样，他以为图书馆其实是英英出资捐赠，但是却被我用自己的名义冒充。我翘起二郎腿，靠坐在沙发上，缓缓道：“陆阳，你凭什么那么肯定自己的判断？”陆阳讥笑：“就凭你不过是个只会死读书的呆子，凭你当初创业失败，还欠了一屁股债，只能抵押房子，凭你国内混不下去了，只能出国。”我哑然失笑，一针见血道：“不如说是你见不得我比你成功吧。”陆阳白眼快翻上了天，正要再反驳，本来稳稳行驶的游艇突然剧烈晃动了起来。突如其来的失重感让人不由得恐慌，没防备的众人东倒西歪，好多人忍不住惊声尖叫。混乱中，我听到驾驶舱的老李在喊：“不好了，大浪来了，可能是台风。”我心中一惊，快速跑到甲板上观察了一番，随后赶紧冲回游艇内。此刻众人慌乱不已，胆小的一些甚至哭了起来。陆阳和胡小曼正躲在一处角落，双手死死抓着桌腿。我沉住气，大声道：“大家都冷静点，一个人联系岸上，争取救援，再来几个人跟我去取救生衣，快点！”几个男同学顾不得多想，忙站了起来。陈大雷举着手机哭诉：“没信号啊，完了呀，要完蛋了！”我厉声喝住他的哭声，去找老李。游艇上有卫星电话，我带着几个人在颠簸中用最快的速度拿来了救生衣，分发给每个同学。给到陆阳的时候，他惊惧又疑惑地看着我，咬着牙接过了救生衣。好在老李经验丰富，准确判断了台风动态和强度，及时改变了航向和航速，最后成功绕出了危险区域，将游艇停靠在了最近的一处避难区。游艇靠岸的时候，众人一脸劫后余生的庆幸。刚才我以为自己要死了呢，呜，好害怕呀！
多亏了宋恒。是啊，要不是宋恒，我这小命今天就交代在这里了。我长出一口气，随即安慰道：大家其实不用那么害怕，咱们距离台风中心还有些距离，而且老李出海经验丰富，肯定不会出事的。宋恒、陈大雷不安地看了眼陆阳，还是忍不住问我：为什么你对游艇上的设备那么了解呀？你是不是也真的有一辆游艇？所有人看向了我，包括陆阳和胡小曼。老李从驾驶室出来，径直走到我面前。多亏你了，老李。老李憨笑道：宋总的游艇我开了好几次了，算是比较熟悉。要是别人的可能还没这么顺利。陈大雷脱离了危险，终于镇静下来了。他闻言立刻喊起来：什么宋总的游艇？师傅你搞错了，这是陆总的游艇。陆阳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陈大雷后面，勾住他肩膀抢笑道：大家都没事就好，一会儿回去了，我请大家去小江阁吃饭，给大家压惊。若是之前陆阳发话，那必定是一呼百应，众人簇拥。可经历了刚刚的险况，陆阳这个游艇主人始终龟缩在角落，相比之下，是我跑前跑后想办法脱险。同学们心里都有些怪异起来，竟然都沉默着没有接话。胡小曼出来打圆场：大家是不是还有些后怕？没事，休息休息就缓过来了。我没错过陆阳给老李使眼色，让他回驾驶室去那一幕。他心里什么小九九我一清二楚，很可惜，我已经没耐心陪他演下去了。我拉住老李：老李，这次游艇不知道有没有哪里受损，劳烦你回头帮我细细检查一遍，跟之前一样。老李很自然地点头：放心吧，宋总。什么？身后一道尖叫，又是陈大雷。我没想到多年不见，他现在竟然这么爱，一惊一乍。陈大雷顾不得刚刚还死里逃生的后怕，冲到老李面前，说出的话变得磕磕绊绊：你说这游艇是谁的？老李看看我，又看看陈大雷：宋总啊。哪个宋总？老李彻底懵了，看着我。我笑着示意他不用理会陈大雷。老李一脸莫名其妙去驾驶舱了。陈大雷颤抖着手指着我，他说的宋总，不会，就是你吧？我笑。你觉得呢？大家都不是傻子。我在游艇上第一时间找出了救生工具，跟老李默契配合，再加上老李刚刚的话，已经不用我再多说了。天哪，怎么会这样？怪不得他知道哪里有钓竿，所以这游艇根本就不是陆阳的，那就是借的喽。但是怎么就借到宋恒头上去了呀？不少人一边窃窃私语，一边看向陆阳。陆阳胸膛剧烈起伏，脸成了猪肝色。班长忽然道：我知道了，船身上的 H 你的名字，Y 是许英英的英，对不对？游艇果真是你的呀。众人一脸恍然大悟的样子，唯独陆阳一言不发。这期间，胡小曼想拉着他说什么，被他狠狠甩开了。我看到胡小曼眼中闪着泪光，却不得不继续强颜欢笑，摇了摇头。陆阳这次装逼不成，反被我这个正主当面揭穿，脸实在是丢大了。那天他回去后好像就退群了。陈大雷这个家伙从前跟在陆阳屁股后面，现在竟然调转头，天天在群里艾特我，说想要英英的签名。我不胜其扰，一直没通过他的好友申请，而其他人对我的态度也彻底改变了。不少人私下联系我，跟我道歉，说当初陆阳跟他们说了我不少的坏话，他们才那样，让我不要介意。我回了趟母校，在校长的陪同下参观了学校图书馆。参观过程中，我问起陆阳、胡小曼捐款买书的事情，
校长神色尴尬起来，当时只是口头承诺罢了，后期他们的财务用各种理由延迟，我们也不指望了。我想到陆阳，有些无语。校长，我和我未婚妻想以共同的名义为母校捐赠一批图书。校长又激动起来，你说的是奥运冠军许英英吗？只要她能来学校为孩子们做个演讲就好了呀，最好你们2个都做个演讲，鼓励孩子们好好学习，坚持不放弃。我笑道，我没问题，我未婚妻也一定乐意之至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